大家好，我是徐曼妮。这些年来，我帮助了十几个孩子，我期待他们能快乐成长。如果我小时候有公视的节目，那么我的人生过程一定会有很大的不同。公视是个用心经营的电视台，提供的节目内容让孩子们可以快乐地学习，增广见闻哦。我长期支持公共电视，我相信聚沙成塔，可以成就优质媒体，让它稳定的成长。下课花路，谣言追追追，谣言追追追。邀请您跟我一起长期捐款支持公共电视，支持优良媒体，拓展新视野。我们的捐款专线02-2633-9922，02-2633-9922，话拨账号19213355。